什么跑马呀然后等等等等复位呀、跑马呀等等的等过了内存以后 CPU 再次发出 SVID， 这是属第二批的，这个时候就可以控制产生极显供电。所以对于6系列的主板没有极显供电的话就不要去着急了你上次的就是没有极显供电，是没有 VID 信号，反正只要 CPU 供电有了，说明这个供电芯片应该是没有什么问题的，基本上就可以的。没有极显供电是没跑马呀，跑马以后就可以的。而特性和普元不都差不多一个等级的？要接成单字触发最好是当料板拆了就是 HM6 以后跑马这边一般不会有极显供电自检过了内存以后 CPU 会再次发出 SVID这个时候才控制其的极显供电，这一点也是要注意的它再次发出来也是一瞬间就没有了。示波器不会用给我呗。这个是什么文件？下载下来看看。能测到呀，也是用示波器单次触发。哇，模拟4通道400兆。泰克效果真是好，赵元磊买的泰克是吧？泰克是价格也贵单次触发论坛里面有，我们这个里面也有一些资料，示波器使用，安特信抓 ADS 试点方法，也就是里面这个用示波器的触发功能抓 ADS 信号，这里面都有的，你自己看一下就可以了。SVID 随便搞个什么示波器都能抓到。9583U 还是没有 SVID你慢慢找呗 ，SVC 和 SVD 好像是叫 SDA 吧，我就不给你打开看了。好了，那我们来练习一下。今天周几周3了才。好，华硕 A81 这个版 CPU 供电是 CPU 供电没有，然后我们主要检查芯片的哪些角呢？要多少伏呢？是离那一天近了，我也担心了。有没有打开这个图看呀？95供电 VID 和 EN。A81 打开看一下。先找到 CPU 供电芯片 ，CPU 供电吧。CPU 供电在这个3页和4页，一般目录里面也会写 CPU 供电的页码，写 CPU 供电没写页码，它这边写个微考，那我们就搜一个微考算了吧。
哎，到了35安，2项供电，2个上管，2个下管，再2个上管，2个下，4个上管，4个下管，这个用的比较足了啊。控制芯片叫 ISR 6262啊。那 CPU 供电芯片哪几个角是它基本条件呢？看来这里 VID 这肯定是的，来自于第4页 CPU 供电 CPU 啊 ，VID 是的 ，VR on 是的，3v3 这是一颗那个 EN 的一个条件，还有呢 VDD 和 VIN 呢，这2个供电呀，还有一个 PVCC 呀。好，现在我的问题是，它有3个供电，对不对？3个供电，然后一个 VR on， 然后还有7个 VID。我的问题是，这个 VR on 要多少伏才能有效呢？如果是1伏，行不行？VR on 44角，它来自于这个前面，我们看来自于哪里呢？来自于这个 CPU VR on，CPU VR on，ISL 6262。小家伙在哭了。6262，来看一下这个 VR on 的这个引脚 VR on， 这里是什么 3.13 安伏，这个不是，我们要看的是电机特性表。看这里逻辑输入信号 VR on， 如果是个低电平是多少伏呢？1伏刚好，对不对？所以说我们说1伏行不行啊？不行。VR on DPR、SLPY 和抛固的硬要输出高呢，要输入高电平的话，必须要算 2.3 伏以上，就是 2.3 伏以上才行。对，模拟示波机好像抓单次的不好抓吧？不能抓吧？这个要问一下安林老师师弟，我也搞不清楚。对示波器我不在行。VR on 是开启，难道你还不知道 VR on 是开启吗？模拟示波器它没办法停在那个点上嘛。安林老师是设备的发烧友，一个万用表就多大呀？呼和应该知道那个万用表吧？好大一个，跟 A4 纸那么大吧？示波器安杰伦的是吧？示波器安杰伦的是好像比泰克还好嘞。FM10新什么东西啊？你说这个台表是安杰伦的，那我就没注意看。没注意看，都供奉在那里了，好大一个万用表，用不着，对于我们这小菜鸟用不着啊。这个是 CPU 供电芯片，它的这个供电的开启信号来自于哪里呢？追一下 CPU VR on， 追啊追，来到76角啊 ，IT8511啊，是由 EC 发出来的，说明是华硕这个机器是 EC 来开启 CPU 供电的。出极显要有2个以上信号和供电，什么东西？下次我可以看看那个万用表的型号，跟他们说说，好像是数字表吧，不是机械表吧，忘记了。现在放在公司的研发部，你看过是吧？
倪聪聪你没看过呀？你怎么知道？听小李说的哦。哇，你打听的很清楚了，现在。哇，每天我干嘛喝几杯水，上几个洗手间，你都应该清楚了，那就。QFN 的焊接呀。好 ，QFN 的焊接那个可以给大家放一下视频吧。这个是今天刚刚从笔记本老师那边拿到的。好，我们先这样子，能看到吗？可以看到吧？好，第一步，肯定是拿风枪把它吹下来了。好，简单的说啊，第一步取下来。再来看第二步。用烙铁给它加锡，多少度？380、400度都没关系。好，第二步，焊盘加锡。它前面已经吹了一会儿，我没拍嘛。焊盘加锡，然后宝马。好，第三步，把这个芯片焊上去。不会啊，你加烙铁加锡的时候是不会的呀。因为我们用的是有铅的锡啊，有铅锡第三步，中间那一坨也是平整就行了啊，不要搞得太多，也不要搞得太少，要有锡。第三步就是固定焊芯片啊。固定的差不多就行了，你也不要去把它摆正就好了，主要就是啊。烙铁一刮就掉了。摆正好位置以后，第四步，四周用烙铁加锡啊。大家注意看这个烙铁和焊锡丝。再次加锡啊，然后拖过去就好了呀。烙铁最后拖一遍都不联系 ，QF 粉就是这样，就这样可以了呀。如果实在太细的这个东西，你就用那尖头烙铁焊。吹上去只是固定，焊是最后是加锡，吹上去只是让它摆好位置，然后把它肚皮中间给它焊上去。这怎么可能出汗？不会出汗呀，保证没问题。最后焊完检查了。平口普通烙铁，平口普通烙铁是什么？什么样子的？一字起的吗？你从没焊好过，我这里应该还有 QF 的焊接视频呢。QF 的焊接，设定温度380度，先把它
固定上去啊，轻轻的压住它，固定一下就好了。第二步用烙铁头给它重新脱一下锡，加点锡当原药。焊完以后，你就看到这里，这一个是已经焊牢固了，但是这个还有2个空的，还有4个空的，这边还有一点连锡，然后就把这一排是光亮整齐的。脱下锡以后，看全部都焊好了，这样就没问题了。这个也是一样的，疑似空焊，这是吹上去的嘛，没有用烙铁加锡啊，吹上去的。焊接 OK。好，讲到这个芯片的话，我要还讲一个，就是常见的 CPU 供电芯片以及这种 PWM 芯片啊，常见的 PWM 芯片，它有些型号啊不好识别，比如说本身写着 CJ 杠，写着这种号码的，这种我们怎么识别呢？在我们的课件里面，叫一些资料，下面有一个叫 AA 杠 CJ 等于等等芯片的识别方法，在你们那些叫某些无型号芯片的识别啊，某些无型号芯片的识别方法。这种 QFN， 你们买的是那种有问题的 QFN 吧？拿砂纸磨一下吧先。秀36可以淘汰，不用淘汰。倪聪聪是财主，所以这也要好的，那也要好的。显卡芯片可以取下来通电吗？可以啊。这种芯片 AA 杠啊、AP 杠啊，还有 CJ 等于啊，这种芯片常见的是待机供电芯片呀，然后内存供电芯片可能也会有啊，还有就是CPU 供电芯片现在也有可能也会有，在台式机里面有，笔记本里面比较少。这种芯片实际上面都是他们家的啊，叫什么日，不是日，那个都意是吧？这一个锐意啊，这个直接打意它又不出来，日啊，那我怎么刚打日它又不出来？哦，出来了啊，锐利利我看有没有出来啊？利也没出来，那我刚开始粤日怎么打不出来啊？口日的是吧？啊，他们家的这个芯片都是写成的代号，怎么查呢？实际型号，打开这个文件的附件，里面有一个叫09020424，这个我们能找到的最新版本就是这个了，直接搜索它的型号了。它叫 CJ 等于 CK， 那我们直接搜索的时候就搜 CJ 等于，因为这种封装形式叫 QFN 的芯片 ，CJ 等于，那我们直接搜索 CJ 等于。不用说别的了，直接看它哪个是 QFN 就行了。第一个是 WQFN， 有一个啊，这个是 SC70， 没了，只有2个，所以它就是这个 WQFN 4×4=24，这个就是4毫米乘4毫米，24个角，你看一边6个角，4×6=24刚好。长和宽，角位数，封装形式，实际型号是 RT8205啊。这是这种芯片的识别方法啊，可能有些人还不太清楚啊，我们就演示一下。谁家搞这么神秘？好，好了，今天再讲
那个时钟和复位也讲不了了，供电方面也讲完了，要不时钟和复位我们就先不讲，明天开始就直接讲某个机器的时序。看看22期有没有讲到时钟和复位啊 ？CPU 供电、时钟和复位，明天讲一下时钟复位吧。好，讲一下吧。这个资料没有啊，这个资料没有的话，我再发一下到群共享里面吧。好，我是看他了，家伙在哭啊。好，呵呵哭摸着我的无心上课，还没有吧？还好了啊，差不多了，9点多了。有什么问题可以留言，然后我的录像先停止吧。